好，来乡亲啊，继续来看运动部今仔日正式挂牌成立，第一任的部长就是连2届的金牌奥运的选手李勇，伊嘛是史上上少年的部长。赖总统、行政院卓院长。 运动部伫今仔日启用头一任的部长李勇，致辞的时有淡薄仔紧张。摕过2届奥运羽毛球男双金牌，伊虽然外界质疑伊行政相关的资料不足，不过另外一方面嘛期待伊运用运动员的身份，为新部会带来新的思维。身为一位运动员，我热爱挑战，也喜欢和团队一起赢得胜利。接下来的每一步，我都会秉持运动精神。 用行动和大家一起打造台湾运动新的里程碑。李勇部长讲到，运动部6项愿景，包括落实全面运动整合资源、强化竞技发展、推动国际比赛交流等等。总统赖清德、行政院长杜英泰嘛感谢李勇愿意担起重任。从李阳部长的致辞当中，我们已经看得出来，他已经做好准备。他不仅仅是了解运动员的心声。 他也了解推动运动发展所碰到的困难，我本人还有卓院长率领的行政团队一并鼎力支持李阳部长。有史以来上少年的部长就任后，伊面临问题上较要紧的就是要怎妥善管理超过200亿的年度预算，伫资源分配甲协会监督之间兼顾公平甲效率。其实我们真的在运动部这边是214亿，那因为我自己大学学商，所以我对预算来讲也非常重要。我觉得每一分钱都是纳税人的钱，所以我们一定要用在刀口上。李勇部长强调，未来会听各界意见，听运动员甲民众的声音。 巴黎奥运目前过金牌得主林旭廷嘛为英哥经一个动作的小英雄到现场送上祝福。那希望说我们李部长可以加油，为我们运动员，为我们一般民众可以争取更多的福利。典礼现场，运动界名称真侪，运动部的成立，那是体制上的转变，嘛代表台湾的体育发展的新起点，承担着全面的期待，朝向更加专业、国际化的愿景迈进。 Hello， 我是蒋欣梅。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